相当谴责的是拍摄者，在俄少他们有没有什么原因是在不知情或无知被迫的情况之下而做了这样一个错误的判断？我很强调了，不下载、不分享、不支持、不购买、不观看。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很正向的心态去看待每一件事情，还有多关注很多虐童案，因为像在国外是非常重的一个刑法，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要赶快的加步的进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很正向的心态去看待每一件事情，还有多关注很多虐童案，这也是我们之前一直在关注的。然后我也希望大家可以赶快用我们很积极的心去让这个立案保护儿少的权利。其实我们周遭也有会经历到很多虐童的事情，连我们都经历过了，所以我们一定要更强烈的去保护到儿少，因为像在国外是非常重的一个刑法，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要赶快的加步的进行。小猪哥有没有关心一下现在黄子佼事件？当然有，这个是每天新闻大家都在探讨的嘛。我觉得这个也是跟我今天这个主题也相关的，就是要保护儿少的权利。我相当谴责的是拍摄者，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件事情。在儿少他们有没有什么原因是在不知情或无知被迫的情况之下而做了这样一个错误的判断？其实这个都是我们应该要去了解跟探讨的。我很强调了，不下载、不分享、不支持、不购买、不观看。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事情发生？那我觉得还是让他好好就跟家人还有受害者这些他所遭遇到的问题，让他们自己去面对，然后好好的去检视自己。我觉得我今天站在这个这么有意义的一个活动里面，其实我的心态已经是非常的表明的嘛，保护儿少权利，这是一个很重要的。